我将心里满载的早安祝福用短信倾诉，趁皓月刚刚敲门，趁祥云刚刚笼罩，祝你吉祥好运到，生活美满幸福绕，愿幸福快乐与你相连，如意为你守候，早上的第一缕阳光最温暖，送你一份真挚的问候，问候里有满满的幸福，愿你快乐幸福乐淘淘，出入平安永和谐，问候像一根弦弹奏了忙碌的生活，祝福像一根线把你我的情意牵，愿你鸿福齐天，祝你身康体健，祝你拥抱好运烦恼抛，幸福美满喜滋滋，在新的一天开启新的希望，遥远的问候是真切的心愿，无论你在哪里，我都要送上最真挚的祝福，愿我的朋友一生平安快乐永远幸福，祝你日日喜悦无忧，时时高兴欢喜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